春节居家总咳嗽怎么办？感染新冠后，比较明显的症状除了发烧、浑身疼痛外，还有一大症状就是咳。即使已经转阴，咳嗽的症状还会一直在，有时还能感觉到喉咙里有浓痰。很多人认为感染后咳嗽不停代表着病情加重，其实这二者之间是不能划等号的。因为新冠病毒侵入人体后会感染气管、支气管，导致气管的黏膜充血、水肿，还会损伤周围组织，产生较多分泌物，从而导致咳嗽。而转阴后仍咳嗽，这是修复气管的康复必经过程，只是时间长短因人而异。当咳嗽症状影响生活时，建议及时使用缓解咳嗽症状的药物，比如莲花清咳片，这是国家中医药管理局新冠病毒感染者居家中医药干预指引中列入的新冠咳嗽治疗药物。组方里含有麻黄、石膏、连翘等中药成分，宣肺泻热、化痰止咳。已有临床研究显示，它在缓解新冠咳嗽方面症状缓解率达98.61%。目前，莲花清咳片已同时被纳入多省市中医药新冠诊疗方案中，有居家治疗需要时可以参考使用。此外，春节居家注意定期开窗通风，促进空气流通，同时保持健康饮食、充足睡眠，也有助于减轻不适。